朋友们，大家好。这个是一个我的朋友，是位在非洲创业的非常成功的一个老板，号称非洲酋长。非洲酋长对。他这次呢来德国、来欧洲上那个 MBA 的班，所以呢有个机会，我们又见面了。上次呢是11年前，对吧？我在埃塞俄比亚，在非洲见过你。真的不敢想象，一晃11年哈啊！对。然后昨天晚上，你是坐火车从曼海姆到这里，对吧？对对对。你对德国火车怎么样？评价高不高？这次来过德国之后，我觉得打破了很多神话。我现在在德国科隆火车站，我来这里接一个朋友。他的火车本来是预计21:09分到的，我们看，就是倒数第二个。现在呢晚点差不多1个小时，预计呢是22:07分到，所以呢我在这里要白白的等1个小时啊，特别讨厌。而且这是大面积晚点啊，都晚点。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是原来的时间，然后呢白色部分现在是真正的到达的时间，都是晚点的啊。那也一样，你看晚点。这是德国科隆火车站，我给大家看看，从火车站出来，你看，就是德国科隆的大教堂了，看到没有？这就是大教堂了啊。然后这里有一帮人，就是无家可归的酒鬼啊，在这里霸占这个地方。这就是我要等的这趟车。大家看到，原来预计是21:05分到的啊，你看现在变成了22:55分，也就是说差不多23点了，晚点110分钟，太气人了，浪费我差不多2个小时啊。什么神话？我觉得我对这个德国的有一个重新的一个认识啊。先说这个火车啊，居然在我2个半小时的火车啊，居然用了4个半小时才到，晚点2个小时，晚点2个小时，并且还在那个镇子上，他还不停在那个小站上，就停在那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地方。对，是这个意思啊，让我大跌眼镜，因为我本来就认为德国人特别严谨，做事情一切都是时间看。我觉得中国的这个高铁的准点率比他要高得多啊，高多了，对。然后跟我们同学，我们平时每天下午到不同的城市去参访，然后有些时候就坐这个 public 这个 transport 就是这样子。然后他们就说这个 sometimes it's on time， 他这个有时他竟然是准时的。那他既然这样说的话呢，那我们的意思就是他的不准时应该是很正常的事情。对，是的。这是让我第一个大跌眼镜的地方。就是你们班的德国同学告诉你是吗？哎呀，sometimes it's on time， 有时准时啊。所以呢，这样的话呢，因为晚上要回去嘛，所以我们去那个机场，我觉得就得要留出充足的时间来。对，今天可能我要看一定要。我们打断一下，现在 OK， 我们看看后面后面呢是科隆大教堂。这个角度呢是比较好的，看科隆大教堂。对。这里光秃秃的地方，你觉得长度大概有多少？有150米吗？你想想看，这里翻修用了多久？你说？2年。大概有2年，对。大概就是150米左右，对不对？2年时间。等一下我们看的那边大概是300米左右吧。那里大概花了差不多10年时间。另外第二个就是你说到这个德国速度这个也是让我蛮意外的，也就是打破了我的一种认知。就是第二点就是我们就提到它这个建设速度了，好像是我们在那个曼海姆的时候，同学也是说他们要搞一个 building， 把它围起来之后，然后建一个什么东西，对，都是2-3年，很正常，在他们眼当中。
所以呢，这个东西呢，就是因为我是在非洲生活了10多年了然后呢，我们总是现在我也在反思这个事情，就是中国人卷嘛总是想以最大的那个，就是想我们这一辈的就是努力，因为我们从小受的教育就是这样的，把几代人的努力都努力过了，是吧？当然了，我们也赶上好时间了嘛对，这个努力因为你在容易挣钱的时候多挣钱，这个本来没有什么错的，我觉得是的，对吧？但是呢，就是在非洲那些国家，中国人总是想把自己的一些价值观输入给别人就是总是认为你要是贫穷的话，你就应该好好的去工作，努力多工作多挣钱，对吧？改善你的生活，然后其实这一点呢，也引起了当地人的反感，就是他不接受你的价值观，对吧？所以呢，因为到现在就是到我们这个年龄，总是现在看到好多事情，就是说，你强行去改变某一个人的价值观，或者改变这一个社会的价值观，我觉得是很难的事情。是的，这现在现在我觉得这个是不大可能了。就是说你认为努力付出、努力工作、新天也抓紧时间工作，多挣点钱、积蓄，这种我们从小就认为的这种价值观，其实到了德国我也被打破了。当然了，德国它有一定的社会福利社会福利，但是像欧洲它就非洲呢，它可能躺平也好或者干啥，但是你很难改变它。当你试图拿你的东西强加给他的时候，拿你的那套工作哲学去套在他身上的时候，他认为你是一个啥？他认为你是一个那个文化的 colonizer，就文化殖民，他反而文化殖民他们是。那你在非洲，你觉得他们会认为你是经济殖民他们吗？对，有这种想法？有所以这就是提出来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呢？中国人是很努力，但是你知道吗？你觉得你努力是完全是你自己的一个事情，对不对？然后你努力了，你过上好日子就干啥？对。但是世界这个总量应该是一定的。你比方说出口的国家就那几个国家，中国日本、德国，是吧？对。还有做出口的一些国家，那么其他剩下的国家必然要进口你的东西。那以美国人的逻辑，你就是抢了我的饭碗了，因为你生产的东西太便宜太多了之后，你抢占了我的市场，你就把我的饭碗给抢掉了。那从另外一个角度，我觉得是它的竞争力没有你的竞争力强啊。是，当然中国的卷有卷的好处，那就把竞争力就逼着你产业升级也好，这个人工智能也好 ，AI 也好，应用到这种场景当中，这个是很好的，这个我不否定这个，但是呢，你做任何事情一定要站在别人的角度来说，不是说我不霸权，不是说我不霸权，我不侵略你，我只是闷头发展我的，那你就没影响到我，因为这个世界是关联的，你知道吗？就是说中国自己努力工作发展了，反而是对他造成威胁了，是吧？对，他认为你是从他的角度来说，认为你是文化殖民、经济殖民，你借钱给我了，你又是一个债务陷阱，这就是西方的逻辑，这是西方的话语，对。就站在他的角度来说，因为他的价值观，他不是像你中国这一套，我要努力，我要多挣钱，我要干啥，他不是你的这一套价值观。那在他那两套体系当中，你从他的角度来说，他是无可厚非的优势。所以这一点呢，是我在非洲也好，在欧洲这样行走的话，其实给我引起来很大的一块层次。就是说啥，不管是这个发达国家，像德国也好，这样，它都是一种躺平，是吧？对。然后，那你像非洲国家，人家还是躺平。人生有些时候，也许我们的下一代会稍微好一点，就大家适当的放松一下，享受一下生活，不要生产出。确确实实，也许我这个政治不正确就是你不要生产那么多产品，大家把价格压得死死的，每个人都轻松一点，少干一点，把价格抬高一点，这样留出一种那个，那你有这样的一个利润空间了之后，那这样是不是就利于你再投入到研发？你有钱可以投入再升级嘛，是吧？我觉得这个点就是仅仅是我个人的意见，也不一定非正确，但是呢，我觉得可以讨论，引起我最近思考的一个问题。就第二个，就是刚刚因为咱们说到他搞一个什么东西效率低嘛，我们再看看这后面这背景，好漂亮，对吧？还是很漂亮的，对吧？回到昨天吧昨天你看你坐的火车就晚点了2个小时，然后昨天我在科隆火车站看了很多晚点，你的不是唯一晚点的
全系统崩溃啊！所以我就说了，就德国那个火车是德国火车公司啊，是德国人吐槽最多的一家德国公司。OK， 就说明它的管理啊，应该出现了一些问题吧？不可能大面积晚点啊，而且是经常性的晚点。好像是莫名其妙的就停在这个路中间了。但是你没听懂，停了有1个多小时。他说了是因为什么晚点，对吧？但是你没听懂。对，他解释原因了。他解释原因一般是情况下可能。有人卧轨自杀的，有这样的情况，或者甚至呢，火车司机他换班的时候，火车司机迟到的也有。你能说这个严谨吗？几百人的那个客人在那里等着他，他迟到。所以呢，我觉得给我的第二的一个想法就是说啥？就是我们现在看一个问题哈，中国人往往会喜欢神化某一个东西，是吧？我们就说它好。就是像我们所认为的资本主义国家，它发达，就把它吹得天花乱坠，就把它想象的那么完美，把它神化了，对吧？就把它神化、理想化。我觉得这一点呢，我们在看问题的时候也是，以后要注意的一点，要客观，要客观。对。但是话又说回来，我如果不是说往这个地方，欧洲这把出来也可能待了将近20天，要不是这样深度的去体验一下，你这是体验，不是旅游了，对吧？对，是体验，对，这是体验，接触我们本地人。因为我觉得哈，就是出来旅游的话，就是什么？现在我接受了一种观点，就是说，你到任何一地方去，你可以参加他一个短期培训。对，是的。比方我们在西班牙，我们就短期培训一下他的美食。这样的话呢，你会认识一帮人，他来自于全球各地，然后呢，大家在一起可以交流，同时呢，他这个学校他会安排你到周围一些好的地方，是吧？比方说我们在曼哈姆上课的时候，他可以带我们去那个雷司令的这个葡萄酒的产地，是吧？还有他那个海德堡，就是非常有名的这样的旅游城市，他都会带你体验到周围的比较精华的东西。我觉得这种旅游应该是一种很放松，是一种沉浸式的一种旅游。是的，我觉得这样子，这才是所谓的那个真正的深度游，对吧？这种才叫深度游。深度不深度啊？我就觉得好像，我觉得我推荐，我很推荐这样的一种，并且是你和一帮不同背景的人在一起待1个星期啊。首先这就是一种文化上的一种碰撞，然后呢，你的这帮人当中呢，肯定估计还会有当地的人，然后呢，他们就会并且他这个学校本身他会安排你。是去到各个地方，精华的地方去旅游啊，去看一看，所以呢，也就省得你去找了。其实你说你到哪儿去吃吧，他那个学校，你比方说在那个西班牙那个学校，他就教你怎么做这个西班牙餐，对吧？所以这样的就觉得挺好啊。西班牙那个餐主要是海鲜饭，是吧？对，是吧？我们叫海鲜饭。还有昨天呢，我们就在我家呢，我们讨论到一些德国的关于比如说福利啊、养老的问题，当时。你说的东西让我大吃一惊。你昨天是你说的东西让我大吃一惊，但是你又说了让我大吃一惊啊！比如说你觉得德国人好像每个人收入都会有4、5千欧元，是吧？我觉得是在4、5千这个水平，因为我看了资料，我记得好像是，我感觉你现在好像还是没有说服我。我认为好像他们的收入大概4、5千欧每个月。我不是把那个一个截图都发给你了吗？一个统计数字，对吧？我说的是德国是有工作的人，全职的人平均收入是1个月税后2400啊，这是我说的，没错。我专门把那个截图发给你了。对，还有一个养孩子，我的印象中是1个月给1800，你跟我说竟然250只有啊？对。我问你是人民币1800吗？你说不是，你说是1800欧元。对。然后我就大吃一惊，怎么有那么高呢？因为很多人从早到晚1个月工作，他的税后收入都没有1800呀。可能。所以就是你跟我说完之后，我觉得给他算一笔账哈，因为他那个德国人，你跟我说他们又不买房子，对，大多数以租住为主。现在的物价可能涨得比较高一点哈，然后这个房租可能800到1000块钱。那如果他的收入仅仅是我们来说吧，2400、3000块钱税后哈，3000属于高的了，3000属于高的。那你这样的话，你就等于是扣掉这样的一个800到1000块钱的房租啊，对，交通，因为它有一个49块钱的这样的一个通票，对吧？对，扣掉50块钱的交通费。我打断你一下，不能坐高铁，50欧元还不能算，因为呢，你很多人去上班。它公共交通是没有的，跨地界是吧？不是跨地界的问题，而是从 A 到 B 到从你住的地方到你的工作位置，它没有公共交通，那怎么办？他不得不开车啊。我们这样吧，我们全且认为它是50块钱的一个开销，对吧？然后再就是你们就是吃的这样的一个开销，
其实呢，这样子算下来之后，它确实剩不下来什么钱，因为它的购买力和我们中国的购买力不可同日而语，吧？是的，是的，1个欧元，如果是你不出国，在德国都大概相当于1块钱人民币左右吧。对，是的啊，这个购买力，所以其实1个月你2000多欧元的收入，一般人都存不下钱。现在看来是这样，现在对看来是这样，现在有点这个。所以你昨天你以为在德国人工作就每个月有4、5千的收入，那真的是这个呢，可能又给我另外一个教训，因为啥？我在国内，然后我们看了一些来之前，在小红书或在什么地方做一些攻略也好，或者干啥，所谓自媒体是吧？自媒体啊，不是说单只是小红书啊。那个在这上边，现在应该还要得到一个什么经验教训呢？任何人说任何事情。都是一家之言，对，要打个问号。也就是他对他自己所熟知的那块东西，他生活的那个环境，还有他生活那个阶层，他那个认知是不会错的。基本上你要想这个自媒体，他能想给你吸引人也好，干嘛也好，他一定要讲出来一些实情。但是我要打断你我认为在国内很多所谓自媒体讲国外的东西，那个人可能他根本就没有出过国，有可能，所以他很多东西其实是从别的地方抄过来的，然后他根本就不知道，就乱吹一通。比如说吹德国什么收入啊、养老啊等等，那个孩子费这种，对吧？儿童金，你说1800，如果是你在德国的话，怎么可能呢？对吧？但是因为你没有来过德国，所以你不知道呀，你以为是真的。对，是。包括你提到养老的问题，看样子这边也不是那种天堂，因为中国人是一种。我问你，你没有接触德国之前，你觉得德国人的养老金大概有多少？在我的认为当中，他们应该是国家管养老，出生然后，有这个，也是孩子也有补贴，对吧？对。然后上大学，也不用学费。你觉得养老金德国人有多少？每个老人？2500到3000。这是你昨天告诉我之后呢，我大吃一惊然后按照德国统计局的数据德国平均养老金是1200欧元，而且1200欧元还要交税，另外呢还要从1200欧元拿出来买那个医疗保险，然后呢你才是你的生活，你要房租啊、吃饭等等所以就是说吧，每个制度、每个国家、每个文化，它有它自己的优劣吧。对。所以呢，我的强调还是做任何事情都一个双元好一点。是的。因为双元的话，你就会多一个视角出来。你比方说，你要学会2种语言，一种是咱们自己的中文嘛。是。那另外你学英语啊，或者你现在在德国生活，你是德语，对吧？对。那这样的话呢，你会体验到2种文化。然后当你在2种文化当中自由的穿插的时候，你就可以很公正的去看待它的一些问题。所以是这样。那么呢，你上学也是，2种技能，我觉得理工科也好，或者是文科也好，你得有一门，你的本科得学这样一个东西。是。然后呢，我就建议你在研究生那个阶段一定要上到研究生。当然我没考上研究生。你是不想考？不，我是真的没考上，惨败啊！当你到了研究生那个阶段，我觉得你一定要拿商科的眼光来去看问题要把这个，就是因为我觉得，除了你的专业角度，然后呢，在理解商业上的一个角度，看这个商科也好，就经济学这方面，它是怎么看待这个世界。好了，那你这样，你又具备双向的这2个这样的一个知识技能。那在这样的话呢，你也是看这个世界是比较全面的。那比方说你仅仅是一个工程师，对，那你一辈子你可能活到40、50岁了，你看待这个世界还是从工程的一个角度来去看这个问题。是的，因为你理解不了商业上的一种角度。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你可能你的这个就是你的这一份收入可能就是这个，在这个就是你的这个领域里的这样的一份单独的单位一维的这样的一个收入。而在你具备你的这样专业的知识的情况下，同时你要能够以这种资产的角度，以这种投资的角度来看待问题的话，那我就觉得你这个人整体就活了，是吧？整体就活了。然后呢，因为你就会从另外一个角度，从别人的一种逻辑，从商业性的逻辑，因为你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深度，然后再加这样一个广度，看问题的一个视角，这又是一个双元
啊。对，所以我就建议还是说有机会的话，大家就是哪怕你自己不上 MBA，但是你要多看点经济学的书，尤其一个男的哈，多看点经济学的书，这也是我的认为，一个双元的一个，双眼看世界。那这样的你的机会就比别人 double， 然后呢，你不至于陷到一种信息茧房，就不至于就是老是认为那种叫什么那个认知者偏差，你总是把那个1%在媒体上过度放大的那个1%当成一种普遍的规律。是的，就像我觉得我见识很多了啊，但是我也没想到我所认为的德国的这种医疗也好，保险也好，包括他孩子出生给了这些钱也好，我认为是多么完美的一套制度啊，是吧？但实际这样听你这样一说，了解下来啊，可能也不完全是哈。并不是听我一家之言啊，因为昨天你特别不相信啊，所以我到现在还打一个问号，然后我还要继续求证一下。你看他现在还不相信我的话，可见我受中毒多深。因为啥？就是我们所接触，我也来欧洲也旅游过1、2次，前面是吧？但你是走马观花呀。对，包括走马观花也是，包括这次，其实我已经深入的了解一下。但是呢，哪怕是不跟你在一起，我的认识当中还是4、5千多少钱啊，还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啊。你给我严重的把它拉低了，为了证明我是没有说谎，我还专门到那个谷歌去帮查了德国的统计数字。OK， 以便于不是我自己说的，而是网上的那个德国官方的数据啊。所以就是这个又给我们一个教训，就是说啥？你所认为的这个东西，真的就是你所认为的这个东西，是吧？对啊，也许与真正的事实呢相差太远了，对吧？是，啊，所以我还奉劝你，就是说你在今后呢，不管在哪里你看到东西，最好呢还要打一个问号，对吧？是，就不是说每一个自媒体人说的东西都是一定是正确的，很多比如说他们说的。吹德国吹得多么好啊，或者吹什么美国吹得多么好，也许呢他有自己私人的目的，对吧？对。或者甚至呢有这样的现象，也许拿到某个国家的那种宣传基金也不一定啊。对，有可能。这个世界没有你想象那么美好，其实有很多阴暗的东西。啊。但